一家4口自驾穿越青藏高原，突遇暴风雪天被困17小时，但仍旧阻止不了他们前进的步伐。离开尼泊尔的清晨， Matt 和妻子早早起床准备过境，孩子们还在睡梦中也被温柔叫醒。Good morning. Another day, another adventure. We are going into China, Tibet. So we are looking forward to it. Pretty excited, but today's a border crossing, and you never quite know how that's going to go. 由于中国的特殊政策，自驾穿越中国必须跟随团队出行，这样才能负担得起相关费用。他们选择了一家叫 Drive China 的公司，整个车队包括5辆摩托车和3辆汽车，还配备了1名向导。过境手续出乎意料的顺利。Matt 在办理车辆海关检查时，本以为会遭遇严格的检查，但实际过程却非常轻松。只是过境后的道路施工，让他们在拥堵中度过了几个小时。不过孩子们倒是趁机在路边玩耍放松，给漫长的等待增添了一些乐趣。Good morning from Tibet. We are just getting everything packed up. It is bright and early in the morning because we have got a 6 to 7 hour drive today. 进入西藏后的第一个挑战来了，他们即将翻越海拔5200米的山口，这是他们此次旅行中到达的最高点。从低海拔地区直接攀升到青藏高原，身体能否适应高原反应，成了全家人最大的担忧。在中国境内的行程安排极其紧凑，为了控制成本，每天都需要长时间驾驶，车队必须统一行动，加油、休息、吃饭，以及应对频繁的路检，每一项都需要集体配合。但这一切的辛苦，在看到珠穆朗玛峰的那一刻，发现这一切都变得值得。 We were about to cross Gaula Pass, the only viewpoint in the world where you can see 5 peaks over 8,000 meters. 但对 Matt 来说，这个地方有着更深的个人意义。很少有人知道 Matt 是一项世界纪录的保持者。14年前他就曾穿越过这个山口，前往珠峰大本营，但那次不是开越野车，而是开着一辆伦敦出租车。那是朋友们从伦敦一路开过来的，他们一起创造了海拔最高出租车的吉尼斯世界纪录，高度达到17143英尺。当年他们走的路线还是泥巴路，不过是通往大本营的崎岖土路。如今那条路已经封闭，无法再次重复那段旅程。重返嘎拉山口对 Matt 来说是一次完整的人生轮回。 Well, this is kind of a cool moment. The highest we've been in the Grenadier in the trailer. It's 5,275 meters. That's the readout on our GPS. GPS 显示的高度让全家人兴奋不已。这是他们的越野车和拖挂房车到达过的最高点，窗外就是世界上最高的群山。孩子们也见证了这个历史性时刻。当天他们连续翻越2个5000米以上的垭口。 We're about to go over our second 5,000 meter pass of the day. And we saw Everest, and yeah, it's just pretty cool. 不论是距离还是海拔，都创造了他们旅行的新纪录。几天后他们抵达拉萨办理中国驾照。有趣的是，他们已经在中国开了好几天车了，才来办这个手续。 Matt 和妻子都办理了驾照，可以轮流驾驶，减轻长途跋涉的疲劳。中国实在太大了，每天的驾驶距离都很长，体力消耗巨大。拿到驾照后，他们前往西藏首府拉萨，一路上的风景令人震撼。 The drive so far had been pretty epic. Wow. That's amazing. 到达拉萨藏传佛教的圣地后，他们体验到了不一样的文化。每年都有无数朝圣者从数千公里外步行而来，有些人要走上数月甚至数年，许多人一路磕长头，一次次将身体伏地，以此表达虔诚的信仰。俯瞰整座城市的是布达拉宫，这座宏伟建筑拥有上千个房间，依山而建，从拉萨谷地拔地而起300多米。宫殿内供奉着喇嘛，这些灵塔覆盖着黄金和宝石，是藏传佛教最神圣的场所之一。Getting our workout in today, 600 steps. 参观布达拉宫需要爬600级台阶，对于在高原上的他们，这本身就是一次体能挑战。 Well, we are still on the Tibetan plateau, which means we are very high up. 前一晚是他们睡过的最高海拔，
而当晚会睡在海拔4600米的地方。为了避免有些人的高原反应加重，车队决定提前出发，因为前方有10到11小时的车程。然而这一路路况极其糟糕，谁也没想到暴风雪毫无预兆地袭来。 As you can see, the weather's horrendous up here. Tons of trucks, cars. Snowing. Yeah. And we have no idea how long this is going to take. 海拔5200米的地方，双向车流全部陷入停滞，无数卡车和汽车在风雪中进退不得，没有餐厅，没有商店，方圆几十公里内什么都没有，只有茫茫雪原和堵塞的车流。暴风雪造成了绝对的混乱，一辆接一辆的卡车滑出路面或是撞车，场面触目惊心。这条路被完全堵死，他们不得不掉头走另一条替代道路，转弯时他们的车也陷入了困境。这条路上已经看到太多卡车因为泥泞滑出路基摔下山坡。 Matt 果断决定不能冒险在泥地上行驶，万一侧翻滚下山坡后果不堪设想。他们拿出了脱困板，小心翼翼地通过这段路。 That was a good call, Matt. That was a good call. That could have gone really bad. 妻子庆幸 Matt 做了正确的决定，那个选择避免了一场可能的大祸。前方又遇到了车祸现场，卡车互相碰撞，或是陷在路边等待救援，替代路线同样陷入瘫痪，所有人都困在原地动弹不得，车窗已经完全被冰雪覆盖，什么都看不见。更让人崩溃的是，还遇上了运送风力发电机部件的大卡车，占据了整条道路，行驶速度慢得令人发狂。他们想放弃找个地方休息，但周围荒无人烟，除了等待别无选择。整整17个小时，他们终于在深夜抵达目的地，这是整个旅程中最漫长最煎熬的一天。第二天情况依然没有好转。 We're just waiting for the truck driver. He's going for a number 2 on the side of his truck. And I wanted to show this like white wonderland that we're in, but I can't even put the window down. 气温降到零下3到5度，到处都是冰雪覆盖的白色世界，车窗冻得打不开，路面结冰严重，必须极其缓慢地行驶。孩子们也感受到了危险。 Abby, I can't put my foot on it. huh? It's slipping off. I know. And it's very dangerous to... 大量卡车因为路面太滑，停在路边不敢前行。骑摩托车的队友更加艰难，除了要应对路况，还要承受严寒和雨雪。高海拔加上连续的睡眠不足，每个人都疲惫到了极点。大家都在担心能否安全度过这一天。2名摩托车手最终选择把摩托车放到拖车上，他们不想再冒险了。 We have slowly made our way through the kind of worst bit, we think. Some of the bikers went ahead and they said that it gets better. 他们原以为会比前一天轻松，结果状况接连不断，卡车打滑，摩托车摔倒，各种意外层出不穷。气温开始下降，之前融化的积雪即将再次结冰，必须抓紧时间通过。 How does it feel to drive through this, Matt? You definitely have to keep your wits about you, that's for sure. Yeah. We thought it was over, but it's still really icy and snowy. 但就在最艰难的时刻，他们经过了一段绝美的路段，仿佛置身于另一个世界。冰雪覆盖的高原展现出超凡脱俗的壮丽。连续多日的艰苦跋涉，车辆已经脏得不成样子，挡风玻璃勉强能看清前方，侧窗几乎完全被泥污覆盖。在到达中国的第9天后，终于迎来了不用开车的一天，但也没法真正休息。车要洗，衣服要洗，高原反应似乎影响到了 Matt 的判断，他竟然想把晾衣绳挂在酒店房间的吊灯上。 Getting evidence of you trying to hang a clothing line from chandelier. 因为酒店洗衣房空间不够，他们把房间变成了晾衣场，到处都是湿衣服，像是障碍训练场，但至少把问题解决了。这就是在路上的生活。第10天，车队分道扬镳，其他人前往哈萨克斯坦，而他们继续独自向蒙古进发。当然还有向导穆萨同行，前方还有6天的车程。好在冰雪路段终于过去了。 So we are on day 14 of driving through China, and man, this country is massive. 中国真的太大了，连续14天的长途驾驶，孩子们和大人都急需休整。蒙古国近在眼前，只剩最后1天车程，
但偏偏在临近边境时，又遇到了各种麻烦，道路封闭迷路，他们找不到加油站，一个接一个的问题让人崩溃。周围全是风车和荒原，方圆几十公里什么都没有。他们问了当地卡车司机，说130公里外有加油站，幸好方向是顺路的，不用折返，只能祈祷油能撑到那里。终于找到了加油站，他们连像样的早餐都没吃，一直在靠零食充饥。入境蒙古的前夜，他们提前抵达边境城镇，有时间停下来庆祝一下。他们成功穿越了中国。这段穿越青藏高原的旅程充满了难以想象的艰辛，暴风雪冰雪路面连续17小时的煎熬，但也收获了震撼人心的美景和一家人共同克服困难的珍贵回忆。